我们也是希望就是让这些澳门居民可以更快的适应在横琴这边的一个生活以及发展嘛，所以呢，我们会做了很多的工作，就是希望他在这边可以重新建立他的一个朋友圈，让他在这个地方更有归属感，让他认识更多的新朋友，让他有更多的发展的一个平台。现在在横琴呢，主要提供的服务有2大板块，一个是养老的服务，针对一些乐龄的长者呢，我们会希望就是他多走出社区，多在这边跟其他的朋友们去建立关系，或者是发展他的兴趣。然后呢，对于一些失能的长者呢，我们会提供一个上门的服务啊，然后也会为他做一些康复治疗、理疗上面的一个服务，还有我们的护工会为他助浴啊、送餐啊、陪诊啊，这些服务都有。另外一个板块呢，就是社区的服务。社区的服务呢，我们会针对不同年龄段的人提供的社区的服务，也包括亲子啊、青少年啊，以及一些针对一些社区的营造、社区的教育，我们也会在这方面做努力。